哎呀，这么小的诊所，有这么好看的大夫呢？大夫，哎呀，牙疼。啊？您倒是给看呢。我让你啊。啊啊啊啊啊呀！哎，啊。你干什么呀，大夫？是这边。是这边？那你不能用手试啊！来，张嘴。啊！啊！呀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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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夫，你是不是有点玩人呢？你啊，说话咱别一惊一乍的，行不行啊？是我的牙疼，我该拔牙呢。你就拔呗，那就啊。哦，好的，稍等。哈。大夫，这怎么还放音乐呢？这还啊，消除患者的紧张感啊，真科学。停！你搁哪呢，大夫？拔牙呀！你拔牙，你拿俩钩子，你就啾啾啾的吗？你这叫啊，多吓人呢！你这个，能不能再换一段音乐？好的，节奏慢一点的。大夫，这又怎么回事？这是啊？这是我们服务的宗旨，顾客至上，宾至如归，一路走好。我怎么觉得像遗体告别呢？这个，送走你啊，都坏呀。大夫，咱能不能说话不大喘气呢？你这，是，这是我这就是来拔牙的，啊，但是你这个音乐有点太悲了，换个音乐行吗？好的，好的。欢快一点的啊！娃娃，娃娃，你和你娃娃，也有那眉毛，也有那眼睛，眼睛不会眨。娃娃，娃娃，你和你娃娃。拿大钳子戳来戳去的呀，多吓人呐！不是大夫，咱这个音乐也不合适，你能不能再换一个？好的，好的。啊！麻了？那不对了吗？抽麻了呀！那怎么继续？行，给我站那儿，推过去。大夫，你到底会不会看病啊？你啊啊！我告诉你啊，你要不会看病，我可走了。哎，对不起，先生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嘛。哎
行啊，小姑娘啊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给我好好看，行不行？好的，好好好。